到你真人，我打一下幻觉还不行吗？你开心就好。你再打一下。你叫我打你，我就打你了。你赶紧给我消失，不想再看你。夏林希，你等一下。我有话想跟你说。你好烦啊，你凭什么老叫我等一下？你是不是觉得我没有你我就活不下去了？我告诉你，没有你的每一天我都跟过年一样开心。我一口气做200道数学题我都不觉得累，我一点也不上学。林夕，对不起。你不用跟我说对不起。不管我曾经为你做过什么，那都是我自己愿意的。我不该期待你会感动，会改变。反正你已经离开我了，我的大学生活里没有你，已经在我的回忆里消失了。我转头就能把你忘记。夏林夕，你敢忘了我是谁？